这是咱来中读上帝的话，请掀开圣经诗篇122篇第1节到第9节。诗篇122篇第1节到第9节，咱来当看头前单片所在。122篇这是我来读第1节。人对我讲，咱来去耶和华的厝，我就欢喜。耶路撒冷啊，阮的脚徛伫你的门内，耶路撒冷啊，受天造，亲像联络整齐的城。这个支派就是耶和华的支派，照以色列行着的咧，就去遐要学了耶和华的名。第5节，因为伫遐设立审判的宝座，就是大必家的宝座，就替耶路撒冷求平安。既然听你的人的确安乐，愿你的城内平安，愿你的宫内安乐。因为我的兄弟甲同伴的缘故，我要讲，愿平安伫你的内面。因为耶和华咱的上帝的厝的缘故，我要替你求福气。以上，愿上帝祝福听咱伊的话啦。讲到咱要请蔡牧师今日以色列。主为大家平安。平安。咱经常甲咱讲，人对我讲，咱来去耶和华的厝，我就欢喜。看到无？除了半年前有9月今年的这个暑假的时阵，就咧讲要招牧者，2月就去到。咱所咧从事咱所敬拜主耶稣的家乡，伊所成长、伊所行过这个所在，伫迄个时阵就想讲要做牧师团体啦吼，开始伫遐安尼去招，就招以后，虽然无发生讲因为经费爱真济，所以真济牧者拢安尼。毋敢爱要参与伫即个旅行的活动去看耶稣所行过、经过的遮个所在。后来有渐渐讲无就看有一寡遮个兄弟姊妹的经来无吼，敢若伫咧台里向上吼，就敢若台里报就差不多要伫会当成团安尼吼。最后有3间教会就是。咱福音教会甲牧师代表啦吼，即个向上教会牧师长甲因一个会友，其他的拢是台里教会，即个也有一个是完全伊含入来伫教会拢毋捌的，伊足早就想要去即个以色列的所在来伫遐来看遮个所在的吼，所以咱一团10名就到伫以色列所在。所以咱牧师要演迄个行入以色列的即个主题，嘛用迄个诗篇第122篇，人对我讲，咱来去耶和华的厝，我就欢喜吼。甲咱大家来分享有一寡图片一寡也即个牧师去过看到去落来遮个物件，甲咱大家来做一个。了安尼啦吼，阮伫5月24到6月初5，咱拄圣餐天吼，拄等于白天就讲拢总有12天的即个时间啦吼，对桃园机场到香港2点钟，伫遐等3点钟才转机，对遐来回到要入去伫以色列的所在，就是到曼谷的所在，曼谷吼，即个泰国曼谷的所在，伫遐有休困1点钟，伫遐嘛叫人伫遐嘛，伫遐袂当落来飞机吼，伫遐等安尼吼。1点钟嘛真艰苦的，人拢要清洁吼，咱迄个10几个就伫咧飞机顶安尼。
了以后才开始飞安尼到伫安曼吼，就是约旦的一个所在啦。啊，伫到伫遐在拢总敢若飞机飞的这时间拢总是15点钟，但是飞是讲阮9点半对上港，一直到第二天，即当咱咧困的时阵，就咧飞机顶咧困安尼。啊，咱知影咱台湾若是讲国外飞机，伊咧坐飞机了，你坐咱讲是迄个商务舱啊，拢足矮啦。所以若安尼三个若坐做伙啊，讲咱实在是非常要搁嘛袂当放真体落来困休困安尼吼。啊，所以真正是无爽快吼，迄面顶嘛无再机会。就是讲到位以后就开始进行即个整个即个参观的物件，所以实在讲，等于讲爱规工24点钟的时间，对咱才去到伫迄个以色列的所在吼。啊，我想这是大概一寡行程甲一寡背景啦吼。啊，我想咱先来讲即边去的所在，有几个所在，就是第一个就是约旦，因为到安曼，啊再入去伫以色列，啊然后到伫即个以色列底佫有迄个主题区啦，所以要讲你要过遐就咱嘛着来佫检查安尼对，所以伊像咱八个行程，耶稣讲迄个所在嘛是爱佫经过检查才会当入去安尼吼。啊，所以要讲对约旦入去以色列，入去伫耶稣的所在了，再佫伫以色列，啊再佫倒转来伫约旦，啊再飞倒转来咱遮尔。即边若要过是讲去一几个所在安尼啦。咱知影讲有几个所在，就是一般咱咧讲咱进入圣地，还是讲去圣地的所在吼。你讲的是讲迄个中东地区的4个国家，就是以色列、约旦、黎巴嫩甲即个叙利亚吼。啊，有诶嘛会包括伫埃及甲即个西奈半岛、伊戈拉的即个两条河的迄个流域的中间吼，就是世界三大一神教，就是讲即个一个上帝、一个神的即个教的即个所在，就是有犹太教啊，甲基督教，甲即个回教，吼，咱讲伊斯兰教吼，即个回教的即3个国家的所在的圣地啦吼，所以迄个犹太教，咱可能较少机会去接触啦吼，伊原即个信耶稣，都是也将耶稣当作是一个先知，伊无甲伊当作是救主，来甲伊爱期待一个新的弥赛亚来到这世界，所以就是咱咧讲迄犹太教安尼啦吼。啊，其实除了这3个宗教以外，其实包括咱知影讲天主教，吼，即个伫全球天主教的人嘛真济吼，因即个教徒信主的人，因拢有一个渴望讲，真侪人一世人中间嘛要去到伫圣地一逝安尼吼。所以伫古老时代年代内底圣地指的是迄个应允的所在啦吼，就是讲约旦河以西的即个所在，就是小部分一寡伫咧东岸啦吼。啊，伫到即个地中海有迄个南北的走向的即个地带吼，是上帝应允许犹太人的即个迦南地吼，咱圣经拢有答过，尤其是甲即个《申命记》4章第1节到第4节讲，耶和华上帝将以色列全地，就是伫约旦河东到伫但那弗他利全地、以法莲、马西所在，以法莲、马西地、犹太全地到即个西海的所在，南边到伫迄个樟树城、亚利哥的平原啊，直到索尼拢指互摩西看，这就是我要应允你入的一个所在安尼吼。啊，耶和华对伊讲这是我后壁人按以赛亚国就抓应允的地。即个旧约圣经年代的即个圣地，伊迄个面积啦吼，伊跨度愈甲咱台湾即个岛差无介济，包括迄个整个以色列的迄个地图，你甲看的时阵吼，
嘛，甲咱台湾嘛真类似，咱嘛是一个长果真番薯啊，咱伊嘛是长果型的即个物件咧吼。啊，所以即个英文的即个橄榄地常常互形容是迄个老冷甲蜜的地啦吼。啊，原本即个冷是动物的即个精华吼，啊是蜜是迄个植物的即个伊个真脆的所在。所以老冷甲蜜就是讲，遐有真侪动物的冷，伊精华会当来啉来使用。蜜即个植物吼，就是讲伊采用即个植物物件所做的即个，所以以色列人，你若去遐时阵，就会甲你滚笑讲吼，讲新人啦吼，即上帝的罗卜先知摩西带阮到祖先，带阮的祖先离开埃及啦吼，啊，足行毋对的路，行毋对的所在，来讲毋对的所在，因为即个所在敢若老林甲闽尔，啊，拢无一滴石油啊，意思讲因迄个所在无。用当做侪用的，用国家拢产石油，就讲遮无石油安尼吼。所以因为做这个甲你讲啊，真好啊，要传到老李到迄个所在，结果这个所在是拢这拢有，但是无石油啦，就无钱啊，吼无钱或者经济上安尼吼。啊，所以这边去老师去这个咱。去行过去叩问耶稣行过的即个脚印，嘛认真咧找耶稣所经过的所在，像伊用整个伊说去圣地，咱咧教出就是讲耶稣的脚印，耶稣捌经过的所在，你讲伊生的所在，吼伊生的所在，即摆目前咧找即个所在是伊拢会一个物件，就是讲迄个伫耶稣。曾经行过、大过，即个伊所在，伊拢会去，即个特别是因为恁后记载，拢去一个圣殿，就是讲像咱福音教的地下室是安怎，伊就有一个即个通去发掘，当时有一个故事，耶稣伫遮咧，即个故事安尼哦，咱等伫上面底当看，我想先咱咧敬拜同埋基本的背景了解以后，咱再入来看图安尼，大家才知真清楚啦。所以迄个耶稣所行过所在，都大多数拢咧看一看遮个圣殿啦。因也是讲伊耶稣洗礼的所在，过去即边的导游来讲，其实个所在，为着要即个安排一个所在，耶稣洗礼所在，本来应该要找着一个先水的所在，互伊遐洗礼。来以后去遐看，去遐洗礼安尼吼。即摆去我甲找着的所在，有一个所在就是耶稣真正伫遐证明讲耶稣伫遐洗礼，比之前的遮证更较充足的一个所在。阮两个所在拢有去甲伊看安尼吼。所以你讲耶稣所行的所在，迄个圣地虽然真少，但是迄个景点吼真水，迄个地形地貌嘛真侪变化。北边的所在，伫迄个黎巴嫩的迄个山尾，迄个山顶的所在啦吼，规面都拢总是积雪啦吼。咱伫台湾要看虎尾山还是玉山有落雪，就大家就各种啊吼，拢就去看者。但是伫迄个黎巴嫩的山顶的所在，规面都拢伫迄个所在是积雪的所在。过来乌门山位伫迄个。外黎巴嫩山尾东南方吼，伊流落来以后，到伫加利利的海，你看正经来讲加利利海，其实加利利海，叫做加利利湖啦吼，湖边吼，也所伫咧湖边咧正经来讲，迄个嘛是地，当然咱看，今仔日要互恁看有即个加利利的海边，也所坐船啊，即个边啊的所在，包括迄个船，去我也甲伊看出来即个。伫迄个湖边足水，嘛湖景真水啊！即个伊的边仔的所在就是耶稣行过的路，即摆有的所在还无路吼，但是耶稣行过对迄个加利利湖边的所在，安尼修路的所在，耶稣拢穿咱讲的凉鞋吼，来超越来经过遮个所在。
其实呢，约翰为耶稣的约旦河，我传即个相片在咱个甲无数年啊，甲我的亲友咧分享中间，我一个孙仔吼，即摆咧写生啦吼，咧做工课啦。伊讲，即个咱台湾的菜水臭水沟啊，安尼尔，你会感觉真好笑安尼。其实，迄个耶稣的时代应该无遐垃圾啦，就是伊细条实在是无真大条啦吼。迄个对别个人是投入你家己的户啦吼。伊伫头路甲伊的重点站的所在就是咱你讲的讲死海。死海的意思是讲，水入去，但是伊无流出，因为死海的所在是全世界上界低的一个所在，就是讲咱遮的海拔吼，海拔就是讲海平面以上吼，几公尺安尼吼。以色列是对千几公尺啊，到伫迄个这海拔以下，死海这个所在是420公尺，安尼意思是讲。伫迄个海平面以下的所在，就亲像咱咧面摊啊，上界底的所在，愈接近咱的迄个地球的地球的心吼，所以愈热吼，愈热吼，会咱了解这个度。所以死海的表面是地球内底，即个目前是上界底。听因咧讲是讲一直继续咧下降的中间啦吼。伊420公尺，还佫继续咧落吼。西边是控野的所在。大面的这个矿业到目前为止，耶稣所讲的话也是有实现，就是讲无人咧伫即个所在徛起大有影，即摆所在迄所在，就亲像咱一个所在拢有人去遐大安尼，咁就是要有安尼吼。真嘛有伫迄个加利利的即个亚利哥的平原吼，因真丰富的即个不散的所在啦。所以伫迄个死海北岸的所在吼，伊遐有足侪即个海港，吼，伫遐来设立，真侪观光的地区就伫遐来产生啦。以色列的这资料我伫手部内底有小可引互大家吼，伊的即个土地面积有27817平方公里，卡掉迄个巴勒斯坦自治区啦，吼，自治区啦，台湾即摆包括原住民嘛咧讲要有迄个自治区吼。应该警察的人数嘛，拢总互因安尼吼，就是嘛是还是属于伫以色列的这个国家内底吼，也佫有22000平方公里啦吼，面临地中海、埃及到红海、东面约旦，东北部是即个戈兰高地吼，甲叙利亚的即个接的所在啊，北边是黎巴嫩，各首人真细，都是吼。大项的这个地形吼，包括海岸、平原、迄个丘陵地吼、山谷吼，还佫即个矿业、沙漠、拢总伫伊个国家的内底吼。就咱台湾嘛有金山，嘛有海边，嘛有咱即个所在咱真特别吼。地球上界低的所在嘛是遮吼，即个以色列通讲是性别上界要紧的即个。核心的一个所在吼，所以以色列历史真坎坷啦吼，对迁入去伫迄个迦南地以后，入去伫迦南地啊，摩西无入去啦吼，建国了以后亡国，国家来亡去，到即马复国吼，有迄个复国速度国起，所以犹太人因拢坚信一个就是独一的真神上帝的信仰，甲咱同款啊。甲咱台湾的即个信仰吼，所以来发展出一个独一的、真特别的即个文化甲即个宗教，安尼无受外族给同化，吼，给伊安尼，甲伊行对咁啊，这是一个是上帝选民的一个特色啦，吼。所以迄个境内底所在吼，咱讲伊圣经的一寡场景吼，3500年前犹太人讲。亚利哥城的时阵是上帝的应允，嘛是一种奇迹啦吼。公元1948年，以色列复国的预言应验，圣经内底讲伊应验。即个巴勒斯坦人甲以色列人因常常的冲突，嘛开始安尼
因为服务嘛，所以伫遐真紧张啦，常常夜情你伫遐路拢看会着，咧夜情的物件。这是这个土地这个经营哦，咱看讲今仔日以色列人841万的人口数，其中有174万是信回教的，这个阿拉伯这个阿拉伯裔啦吼，是迄个以色列公民啦。巴勒斯坦494万人。公元1994年吼，以色列甲阿拉伯签订合约吼，开放和平的路，所以你看最新耶稣约翰写的所在是，一边是约旦，一边是以色列，两边拢有派阿兵哥伫遐掠枪伫遐，这是迄个咱在愈去咱伫迄个河内底伫遐浸，伫遐个定心洗礼，还是讲伫遐来观光来去经验耶稣受洗的迄种感觉安尼。所以，迄个开始和平合约以后，渐渐真和平，伫咧慢慢咧落啦吼。以色列是一个少数无生产石油的一个中东的国家吼。西海岸有诶即个矿产啊，互伊即个国家嘛足侪遮个资源，就是讲西海内底迄个咱咧讲落个糜啦吼，就是泥土泥巴吼，摕起来外面吼拢会变白的咧吼，所以是真特别的所在。嘛着去研究做一寡即个即个面霜啊，还是讲防晒油啦，还是讲即个咱咧化妆用的遮个物件，所以足侪人拢会去买遮个物件。搁一个就是迄个因的犹太人迄测即个选酒是全世界第一名，所以咱下晡咱有创意、地商伊要开选酒甲黄金吼的即个店的所在，嘛可能有机会去即个以色列所在去买一寡甲真正的即个选酒吼，也是安怎有机会通去看遮个部分啦。所以伊迄个足侪。即个敌人的国家，你甲伊注意中间啊，以色列伫遐上帝保护，因咱真安全来做即个徛起安尼。下面咱要来看一寡咱的影片吼，互咱来看相片吼，影片。毋是001吼，调查的001还是？那个前面那一张。这个是第三个，搁第二个，头一张搁左边，这是魔术店，你看魔术店啊啦吼，无注意看无看见吼，这个是迄个耶稣时代吼，耶稣时代的时阵吼，是迄个因的南北大街啦。亲像咱即摆的即个逢甲街啊，也是一中街啊，一中街啊嘛。咱当然袂当甲伊比，即个上界楼即个所在吼，咱看会到啊，看这看这做关键啦吼。迄个时阵因为去真老街哦，耶稣的时代，伊这是发大啦吼，咱真正无说时光到了，我就做去到迄个所在，所以这个走进以色列，我是有去做一个标的，因为。我每一个专门拢一个人伫遐，伊咧是干咱为一个面巾啊，伊个条啊做背景安尼尔吼，后来咱家己做了来过去，以后就咱真拢信地吼啊，即个接受上帝洗礼吼，大概我小可介绍，迄个背景的所在，就咱家己要就要伫以色列条来，即个是你讲起即个国家内底即个伊的一个。是较全貌的物件咧，无是人看到这就感觉讲，我毋知生活感觉安尼，讲我平时无是真落去读这个语表来语啦，是来语吼，当时看无，加在英语啊，小可了会当看者安尼啊。迄机场到迄机场中间语言，你看伊一摆人一摆去找吼，咱若无搭过，袂晓。刚才我的向导拢会晓，来，我说到伫迄个安曼就是约旦的即个所在吼，即个机场是用
愈会古王的迄个名所有的一个所在，好咱看到的这个所在是食的物件吼。而且你买什么鱼啊？有果鱼吼，唔对，伊那叫做彼得鱼啦。无。彼得鱼。钓鱼啊，也说无钱当鱼当税金对不对？这个钓鱼钓鱼吼，彼得鱼，真出名的。这是咱这叫做有果鱼啦，伊遐叫做彼得鱼，内底佫会加钱呢。你甲想讲，钱就你咱一角安尼啦吼。一角银安尼，一角银嘛会当即个纳税金嘛，因叫做色可乐吼，咱即摆圣经嘛是用色可乐吼，因为迄个钱币重量用石克力啦吼，就是石克力安尼吼。即个有果鱼，因为边仔有一个饼吼，这是呢真主要的主食吼，阮食久来吼，就感觉食12天吼，真艰苦的吼，所以说，伊咱夹遐后壁遐物件吼。夹夹咧啊咧食安尼尔吼，大概。你看迄水吼，特别迄个讲水吼，夭寿贵啦，咱讲夭寿贵，因为咱是啊，即咱咧起即咱爱感谢上帝嘛，爱去珍惜吼。像种面体起来，即种咱咧讲盐水鱼啊，美金招来3箍，美金3箍就100箍安尼啦，就油足俗吼，就油足俗，就即个物件真。阮日日拢买去做，像个面体起来，你看，一罐车啦吼。你爱一工，当然你会当去接啦，有一所在，伊咧总到是，若咧食着，咱就搁加甜啊，搁炸出去安尼吼。阮参观愈面，所以伊迄个食无以后，咱搁来讲，今日海宽介绍，今日嘛无全部介绍，几个主题咱看咱呢，继续咧，迄个下一章啊，这地方书啦吼，六上地方书啊，你看伊迄个。这是你家己的所在，迄个八树是生栽树，撒该八生栽树。咱会就是讲，伊种树吼是迄个桑科的一个部分吼。咱拢想讲生栽树，其实生栽树台湾人做得落去迄个树仔会当卖嘛真少啦，真少啦吼。都爱足久的，但是。而且是环境顶面，咱台湾都有生水吼，生栽树的物件，所以有一个讲撒该要去树仔顶见啊，说讲来，我连要带恁兜无吼，就是即种的树仔安尼啦。来，过来，先讲一下这个吼，这什么人讲啥？玛利亚咧饲耶稣啦，饲什么？饲灵啊。我毋知你捌想着无？咱来读圣经就讲耶稣到底，因咱圣经内足少记着遮，迄真趣味的一个有一间礼拜定理啊，就是讲，圣经咱印象中拢毋捌讲耶稣安怎大汉的，所以嘛叫咱的子俊啊，是讲咱的遮物件，咱莫讲，就是啊，起来安怎大汉啊，拢会去想啦吼。咱想讲，以前咱嘛无迄个，可能食一寡。时代的物件，因为耶稣是食，耶稣是食什么物件咱毋知，但是这个道内底这个所在就是玛利亚用伊家己母乳来饲耶稣，伊伫这个所在吼，伊因为玛利亚的灵水足足的，所以听导游咧介绍讲伊迄个灵水真足，以后会喷出去。喷出去以后，煞伫咧边仔一寡大梨石，煞变白即个大梨石，吼，真奇怪，伫全以色列内底就是讲无迄个，拢乌的，还是讲其他色，无迄个乳白色的即个大理石，只有耶稣无对伊伫咧对西嘛，毋知讲者，耶稣伫咧干什？对面了，之前叫迄嘛爱抓。今早伊路要甲抬对不对？走来即个中大的所在伫遐，即个即摆这有一个教会伫遐，后来搁过，这是老师甲我吼，就是一只嘛去看，就是讲伊饲母乳啊，伊可能迄所在特产啊，导游迄个向导甲伊讲就是讲，安尼所以迄个所在，伊大理石是纯白色，真特别的一个所在，后来。这是
即摆咧外国访问迄个蔡英文总统甲以色列女兵啦，吼，是无拄着啦，面这是比网络下来遮啦，因为我甲你讲的是讲迄个因的阿兵哥吼，足爱甲人翕相，嘛拢足爱甲你亲切讲话，吼，所以你看伊讲，伊这穿安尼真正宗，咱嘛捌看伊内咧海边的时阵哦，穿迄个泳装，伊嘛掠穿。伊拢掠穿，中央啦是讲 M16还是啥物啊，拢掠穿啊！嘛即个是讲伊吼，咱若要叫伊走去，拢要足早通知哦，伊其实来广播咧哦，真紧，所以因的迄个速度非常紧吼。这个是咱学来真亲切。像阮咧迄个上的时阵，边仔军队拢伫啊，我甲你讲，对咱台湾印象真好啦，真好。所以伊这阿兵哥吼，伊的精神足好。查甫拢爱做兵，18岁到20岁一定爱做兵。因的精神嘛，咱嘛爱学嘛，就讲即个这是我咧讲遮，就讲因迄个较远住咧美国，还是来台湾，18岁到的时阵，要满进前，伊拢会接着通知转去以色列。以色列带伊介绍进去以色列以后，伊还做2年的兵，所以因的机场拢足少年的查甫拢伫遐咧做兵，所以来过来，这有一寡这个伊说什么囡仔吼，咱不对，我说我这个是咧打葡萄吼，那个做葡萄酱吼，早期中间是很大的，吼，就一种大了个葡萄留咧所在安尼过，这咱看会到伊咱伊迄个电视的这图样啊，甲一寡比较无错看的阮带。耶稣穿为什么穿这个鞋啊？吼，迄个咱讲咱这个叫做良性为什么伫每一个人家庭内底，你若看了迄个讲哦，每一个人家庭的庭院内底有迄个石坑坑水敢若变水做酒有无吼？伊就是行路当时嘛无，拢是迄种。土粉啊，吼，所以你到一个所在以后，特别爱洗骹，吼，迄个变水做酒的迄个酒瓶内底迄个啊，就是要洗这穿这个鞋啊内底的一个功夫来。这两个例啦吼，这拖物件吼，炉啊、精细咱拖物件。这个是过洋的吼，过洋的来。来过来，这个同分啦吼。我以为这两个拢真人啊，这毋是假的吼。伊就是自贡伫啊扮演，伊样拢真的啦吼。咱看伊讲这个样咱你逐句有干，所以你其实甲咱每一个景点拢甲圣经有所关联。比如讲，迄个英国样吼，雅各吼，伊牛人遐饲样啊。了讲世界无共款的样啊，有斑点的样啊，拢伊个，所以。迄个品质，咱即摆咱国讲叫做品种的改良。你若想这样啊，你当去想哦，足侪伫咧圣经内底，即个有关样啊，一个故事来。这样啊吼，咱即无捌伫咧绵羊吼，所以咱讲伊讲，耶稣为什么用道家咧做比喻过来？这两个帅蛮像吼，我若去看就无，我去排练就无成啊。这个是玛利亚。玛利亚，若要讲伊小姐的时间呐，小姐的时期啊，咧荡秋千呐，还是讲，咱因为迄个时代嘛，阮有传染嘛，迄两个之类的哈。我嘛介意啦，这就是阮的传染在介意。现在是水啊嘛，介意就平安了，这自贡的嘛，拢自贡来。这文房吼，房啊，所以你遐大了学堂啊。有咱你讲境外透早你去看耶稣，迄个部分后日咱搁一个传承啊，因为牧师讲到是我把下面说，迄个即摆这去广播的所在，那么耶稣未来遮，就是讲这个广播互恁看下啦，有幕吼，有幕所在好啦，这是你早期留落来讲伫遐打迄个葡萄酒吼，头拄咱咱摘迄个所在，阮的地皮啦吼，当地的这个导游啦吼，咧甲咱做说明，这个因这个馆内底解说员，
嘛拢自贡啦，那个都自贡啊，足济旅客足济一团啊，你即摆食真正就个，啊这是宝岛啦吼。我要做进前，譬如你有来，互我一寡迄种宝岛迄种人用的。一歹啊，做嘛歹啊，毋是讲遮，我要找无着啦。伊讲即摆毋是骨头残疾啦，所以看袂着啊。去一个葡萄尔过来。啊，这是你用你橄榄啦吼，你那做橄榄啦，是讲即你用早期的时阵，你用的物件来，或者缀咧遐个鸭，橄榄鸭渣橙汁吼，咱唱歌吼，那即个歌的物件，来。啊，这个是迄个，叫做灯台啊，点灯啊，电灯啦，吼，点点我嘛早者有啥物，你参观这个艺术是足贵的哦，你讲是50到偌济，啊伊有送你一个这个物件，咱点油灯的所在啊，来，啊，这嘛是感觉你缀迄个遐橄榄遐啥橄榄，啊，所以你食的橄榄油有头一边炸出来。第二遍炸出来吼，头一遍炸出来是当然叫你会当抹油吼，迄个抹油一寡螺丝有今仔会到内底，伊要甲抹油，这个说赶紧继续，这拢是伊的登记的这所了来，啊，伊地迄个个，啊，你看会到，人这些动物啦，啊，再一寡伊个物件，这个是迄个玉石的工作室吼。绿色吼，叫做爸爸目睭，啊，所以伊咧做迄个。我即摆就想到，即摆伊原住民花莲的人啊，读中华福音师学院了，做传道，即摆住咧美国，啊，伊希腊文甲即个后尾啊，即个希腊文真用啊吼，啊，即摆嘛还搁咧带团伫咧。中国大陆的传统伫遐吼，啊，所以这是目睭吼，伊迄个照片吼，这是因长期耶稣时代留落，因即摆拢家己去收集迄种迄个物件，因足侪人兴趣来知影耶稣的即个过去来。所以吼，这个是迄个当时的妇女的编织的物件。这东西咱看下去。啊，另外伊食咱若免讲手食用做缝隙啊，啥物啊，这东西，因为不怎么来，或者织布嘛，或者做遐个，而且因为竹编嘛吼，啊你讲遐帮遮用咧帮忙啊，主要辅助的起来，因拢是啊，就这个所在是耶稣时代的迄个圣殿啊。伊会堂啦，是咧女性的会堂吼，会堂就是伊拢是照20安尼吼，啊所以即摆迄个徛所在是迄个立比，伊也是讲即摆边仔即个医院即个所在吼，啊伊是两间个就是迄个咱讲耶稣伫会堂，来到伫会堂然后就是拍开迄个有会堂的圣经，2到4章的所在，伊即种的。迄种个物件就是拍开圣经啊，伫遐读，啊伫遐开讲，伫遐嘛伫遐讲道啦，吼，伫遐讲道吼，所有个人拢一个四面边啊，一个四面边，就是因为当时一个真道，一个会堂伫迄所在来，啊，这是迄个拟定注定的所在，因为咱做个人嘛，即摆大家看讲，啊，迄变水的有无吼？变水，因为东盘从注定跳来变啊跳。印象啊，就这里，弄迄个，我看那个，有啊，我讲，安尼吼，这个，这因为该是迄个导览的吼，跟做个看这顶吼，顶踮伫咧顶内顶的，这样讲啊，或者大概就另外这是老师甲迄个马里亚当地翕的，吼，咱调出来看另外的。第二个拜，这是到嘉义里海边啊，吼，今仔咱因是迄个保育民主义啊，所以咱就爱采做超过一寡时间过来练啊，较歹势。看一寡只来，这嘉义里海、嘉义里湖，拢会当安尼讲。啊，佫几个名称哦来，
这就是要拄则咱看迄个世界杯球啊，来，继续。大动球，所以那像咱台湾的선수伊世界杯咱爬去，你就讲读袂通啊嘛，吼来。来，这种一个球啊，这有的人会变啊，这要所坐船，当时所即苦果排掉的尔啦。这用来讲用21种的这个木材，就是树木的物件吼，来，这是较厉害。这个船啊，我嘛比唔认真，因咧以色列国旗，嘛，恁若阮这段是包船的，这边我是去嘛升咱的国旗吼，咱国旗嘛这个所在升啊，这是咱就是一台一台，像咱日月潭安尼，去做互人去坐啊去体验，也所当时伫咧船顶哦，甲学生伫啊，所搁甲因若是讲也说，搁咧困，种波涛风来啊，这故事来介绍，这哦，就是比较真原的物件吼，这嘛是共阮做啦吼，这是阮团员的部分咯，伊这个船岛伊这风嘛拢有风遮的部分咯，好来，这是个吼，家己伫海边你知影伫这个所在因因的风势吼，一工内底足侪风，迄个风向吹无共款。阮走下晡是3、4点，咱即个部分的时候，迄风也是非常大啊，规个若像海安尼啊。一般湖是袂有迄个海影，但是有啦。来，继续咱另外看另外一个。这个是会幕吼，是讲咱会堂咱的迄个部分啊吼。伊有照圣经，有圣经讲咱的圣殿内底会幕内底要安怎起偌长，即照圣经的规矩来做的一个所在。入去参观这嘛足贵吼，这是一个人啊，这个70块的美金嘛吼。搁咧旷野内底驶足久的车才去看到啦。这是迄个。因牧民主所以用大这个破盘的模式啊，这山顶伫空野内底，这什么样的？介绍，这是头摆面都摕了，这是迄个约柜，约柜内底这个有吼，这个部分吼，这个所在，对。就是内底更加更迄个模式去哩摕迄个十条街面吼，伊迄石板吼，内底有这个物件咧内底，约柜，约柜吼，你摸约柜的时阵，会甲你普通的人袂使去摸，上袂无因为袂使去摸这个啊。这是迄个约柜吼，迄个会幕内底。咱咧讲即性所的所在啊，即无需要嘛，你甲像咱咧讲咱咧讲台顶一拢，莫安尼，不管情形还是遇到咱爱保持迄个，咱目前咱的即性所，咱的长老会上顶定车，咱用圣经啊，有所咧用圣经，就是下面这个，即即性所，即个普通人无得到上帝应准起来，拢会击打，上帝会当然击打。即性所在，这当时的这时也是讲当时的，伫内底哈，伫遐咧当时伫咧这即性所会幕内底咧服侍像个人的物件，甲伊个穿着啦来，伊咧在穿着，这种这是来继续，看这是顶台吼，金顶台吼，这后日再过来讲是来照这个是迄个吼。修圣山的饼吼，有够饼吼，咱来看，即种说即因的帽仔吼，即点灯啊，拢啥，爱点灯伊个切开，食天主教像其他宗教因拢有点点部分啦，这个部分啊，这咱再看下吼，这是约柜啊吼，这咱了解讲咱重要的这物件好啦。
就这个嘛，这拢有用的，你听人有用，你看无反正就咱去看看，面顶更做更先。啊，这个是真神秘的所在啊嘛，真的所以无怪伊。你讲遐，你基本你若无约定时间，绝对无要入去吼。啊，嘛，这拢这规拢你回报内底的物件啦。你外口吼，你外口伊嘛是安尼，伊迄个照性音乐去看，跟咱有迄个时间咱去做，边仔人等下搁来去做。这咱参观的怎样？这个或者是美国这个伊有带一寡团去啊，这个新学生吼啊，你个上课咧，啊，甲伊讲，搁甲倒伫圣经当地，伫做说明，伫咧讲咧上课的一团，啊，本来拢去买完这边啊来介绍了才完这边，哦，因为地图上出啊问题啦，哦，安尼还。好，OK，调整，咱来看迄个，没有嘛吼，迄个，迄个上尾去差不多迄个，他咧摆的所在，不是最后一张，对，这个吼，这个是迄个，这穆斯林，因这个宗教内底，祈祷的时间，是不是间到因用一个所在啊？我这是伫咧一个旷野的所在，爱拍咧祈祷。我是特别爱是个，就是讲真敬虔的一个点嘛。啊，今仔日看遮尔老师遮尔济，迄几啊千张的即个相片吼，啊，整理嘛速度嘛袂遐尼紧哦，伊来看互对啊，看无对就对。所以慢慢仔以后伫咱的主持讲段啦，拄有讲到相关的部分都咱就会当互大家来看。啊，因真敬虔就是按时做礼拜，按时祈祷。不管你人偌济人偌少人吼，啊，无说实在，因为今仔日咱是礼拜的时间，所以你讲因即几个宗教内底，阮拄着安息日，吼，伫迄个拜五下晡时开始，阮6点外就入去伫迄个5星级的即个饭店内底吼，啊，迄个饭店内底吼，伊按理讲是伊时间到的时，伊就所有。拢去收安息日，袂使做人过。啊，所以大饭店会去请外口的人来代班。啊，迄严重性到什么程度啊？就是讲咱有电梯对不对？咱电梯咱嘛这里要甲20楼开始会记哩，还是讲甲10楼记哩啊？伊安尼日电梯嘛安尼日，伊是讲伊甲设定逐楼到开停，因为你安尼日袂使做人袂圣经讲的，所以袂当去试安尼日。袂当个去试这个做人过，吼，关市甲关业要去，安嘛袂使。所以4台啊3台这个电梯是一间因为至少有1台甲2台是设定安尼日，其他后尾啊毋是像咱遮基督徒去袂当个，啊伊就是一站停啦，啊开停啊，逐拢咧不用按安尼啦，这是大概因真诶无，搁一个因咧。边仔所在有迄个大饭店，若是讲其他的百货公司啊，拢无看人，啊，你是完全收完了，所以我安尼甲大家三个本地是讲，咱做礼拜咱爱遵时，啊，咱爱敬虔，就拄则迄个信徒共款，咱时间到就是伫遐跪咧祈祷，时间到就是敬拜，啊，因咧敬因咧即个即个我看到因咧嘛保守派。迄个部分，伊搁上帝老爸老母，咱的即头毛袂使剃掉，所以伊拢家己流喙手啊，即种避迄个发，避头毛，甲避查甫嘛安尼啦吼，安尼落来，啊面顶啊剃无啊，剃无啊意思，伊有一个物件是讲面顶剃一个无啊代表啥物呢？这是无啊咯，迄叫做讲你爱谦卑，面顶啊搁有上帝啊，啊上帝的意思，要谦卑的。所以，老师有一寡我感想的结论就是讲，迄个去以后，搁一遍老师真心的一个感动，就是讲我爱继续定心来读圣经，对头到落尾要读一遍吼。所以，咱即摆嘛，1年读经1遍的吼，咱爱照时来读。
才是来到未到工会到安尼第二个路，咱今仔要定定要读，今仔要知影，去了以后等于感觉就是不会一样的啦。第二就是讲，即摆足侪人讲去到第一节内底，毋是咱毋是去观光嘛，咱是去看耶稣行过所在，要即边经过咱的信用吼。耶稣所行过路，比如从苦路，阮着行6点钟，走过耶稣受苦的位置上。咱今是足热的，比咱这落来做30度、38度的所在吼，真正是冻的。所以，伫受难酒啊是讲过来的时间内底，若拄着讲这部所以要介绍甲互咱看吼。讲是咱无同款的所在，所以咱的心拢是爱定心去思考，去了以后去看了以后，讲哦，咱的主是一个真搁活搁真正的所在吼。慢慢有机会，伫咱各团体，还是大家所在来做安尼部分的分享，我着全面的，阮拢做14天啦。你敢听我说分享安尼，至少计大概1万块，阮14万。一个14万块安尼做，甲大家做简单的一个分享，咱参加来记得。